头一次来吗？对，头一次来。哦，他现在主要的问题就是咳嗽，这次感冒是2个月前感冒完了，然后就一直咳嗽没有好，一般就是吃完东西咳嗽。有点超标这体重啊。对，经常堵鼻子吗？鼻塞、打喷嚏？不经常。不经常，有堵吧？有时候。对吧？然后吃饭怎么样？香的话不行，光爱吃那个爱吃的不行，得把菜加进一点去。只有这样，我给你用药才能管用。否则的话，我给你吃再好的药，你控制住了，过一段时间还反复。还有一个特别重要的就是饮料、蛋糕、面包、饼干、巧克力尽量不吃，把1日3餐照顾好就行了。这些小零食含糖量高，含糖量高的就容易导致他体内热重，热重的话就容易出现这样或那样的问题啊。